今天谁第一个跳出来？谢国梁赢了股啊！林柏峰，你说三三会理事长林柏峰出来骂了，因为不只是戴立刚骂人，戴立刚气到说连马祖、金门这种没台风的地方都放，是喝酒喝忙了吗？戴立刚骂人就算了，林柏峰也出来骂。林柏峰说：“我们一天损失315亿的经济。”刚刚为什么讲那些县市长会陷入焦虑？就是很怕这种大老板讲话，对，这种商业会、工业会这种工种、商种出来讲话，为什么？因为这两张工，今天光干那无上班，我们会损失多少？对，所以这些县市长每个人都有这一些来自企业的压力，对，啊不叫得你要做好人啊，放假了，臭差皮啊，对，公母金环嘛，开心，一般的民众开心，可是这些经济的损失不是大家都承担得起。对，好，那当然这个过程之后呢，我们来看昨天的这一个昨天的这一个放假，这个7分、10分、11分，我们就看这三个。这三个应该是这样啦。今天我有跟卓冠霖讨论，当时我们都怎么弄的了哈。对。当时就是说，大家这个专业的幕僚通通卡好了，那就这个有一个老大市长，大家决定了之后啊，市长有些市长可能就会开始打电话啊，譬如说林佳龙就会打给旁边的徐耀昌，打给林明真啊，打给谁？魏明谷打完之后就说好，那我们决定要放。可是讲好哦，讲好，不能放炮啊。讲好说8点同步宣布。那这将跟新闻有关的，跟发言体系有关的，大家幕僚通通讲好备电哦。怎么发呢？发市长脸书，发县长脸书。第二个就是那谢国梁怎么放炮？第二个就发新闻群组，因为他们八点还没宣布，表示大家还在参详啊。不是，就都被发新闻群组，大家八点一起按出去哦。对，很少。有一个市长跑出来说我们放假，很少这个主观自己跳出来说要放假，一定是这个新闻的这个群组或者是脸书，大家同步讲好8点、8点10分、8点20，大家一起丢，对，那就一起宣布嘛。对，谢国梁是接到一通电话之后说放假，那通电话现在不知道谁不知道谁打的，有传说是侯友宜，可是听说侯友宜是跟他讲说没有要放，他是不是听错？不一定啊。好，反正他讲了。因为他那时候这8点07分讲的，他觉得很奇怪，因为那时候只到台中哦，对，连苗栗都没有嘛，只到台中放假，忽然间跳出一个基隆，然后过没多久，台北新北才宣布，台北新北宣布完换桃园，这时候谁还没宣布？剩足足秒，对，所以你看哦，这些先出来要新竹县跟苗栗，这个苗栗县很衰，因为他南边的台中宣布了，他还晚这个基隆晚了18分钟，所以不干脆规定拢做北送。第二个，这个幕僚很奇怪，谢国梁的幕僚很奇怪，啊，你就已经宣布说明天要放假。你怎么没有公开行程？等一下，这是谢国梁的新闻群组，对，他宣布要放假，照理说应该是觉得灾情很严重，对，结果9点37分说谢国梁市长无公开行程，在家放假。不是，他照道理来说，幕僚应该建议他说直接key一个9点，明天早上9点，对，要去应变中心嘛。什么9点7、8点去砍灾？如果哪里有水哪里去？对，那但是就是一家企业心无风无雨，拍摄啊，这个光给你买。那当然有网友开玩笑说，谢国梁宣布完说要放假之后，手机拿起来打到旁边说，明天放假约哪？我现在过去。这网友开玩笑，玩笑不是真的，不是真的。然后呢？结果呢？一大早到了早上，谢国梁真的很火爆。早上8点53分才说他要去应变中心。其实，这个基隆发布这个讯息的同时啊，桃园市跟这个台北市，包括蒋万安跟张善政都发布，隔天9点。那蒋万安是12点要去应变，没灾都加减看一下嘛，看一下或者去看了什么抽水站呐、啊。看了那个沙包啦，看了去干区公所沙包，问一下里长，对，您沙包拢有无？看一些大楼的那种防水闸门有没有做？对，这些事情谢国梁竟然拢不做，对，然后到最后去这个应变中心也不知道去搞了什么鬼了哈。好，那接下来呢？你说啊，那基隆有没有做一些防灾应变？有啦，够一记得啦。不是够一记得啦。你说基隆谢国梁说完无公开行程后，他的下面的阿迪亚就说不行。市长忙归忙，我们还是要做些事。人工草皮要保护啊！不是，然后他这个叠法很奇怪啊！你这沙包拿来等等等，这个间隔都取得不错，哥你有牛鬼！然后就被一个装置一次，你怎么会这样搞、啊？他唯一做的事情是雇他的人工草皮。然后他说，后来他要解释啊，他怕人工草皮飞走了。我当然知道会飞走啊！他不要把它卷起来吗？放在仓库里就没事啦、啊。他唯一做的是雇。
对，在方老师讲的没错啊，那户外的广告看板不是台风来就有功能去把它卷起来吗？台风，你这个更起来了，你给我摆这个摆得这么整齐，然后听说后来被人家笑了以后，他说啊、哦，那就拿走40个，然后又飞走，他今天吹说要飞走，不是你搞这一些做什么啦？他之前人工草皮是弄了被人家骂，就把它拆掉嘛，对，那他这一次很简单，就是先把它卷起来放到旁边去就好了啊。那他硬要这样做，到底是为什么呢？好，我这个我们要继续回到什么呢？台风政治学，对不对？哎、欸，谢国梁真的是少一根筋的人呢。你也可以说他单纯，你也可以说他少一根筋。谢国梁是这样，他真的很怕被罢免，所以昨天呢，忽然就放炮说基隆宣布停班停课嘛，对不对？啊，最北的，因为整个台风就这样子啊，台风是由南往北冲嘛，对不对？啊，你最北都停课啊，中间只好硬着头皮停班停课嘛。好，那、你停班停课就算了。可为什么？第一件事情，你既然敢说谢国梁市长明天无公开行程，你怎么敢没有公开行程啊？你勘灾去防灾中心，你就算没有风没有雨，去陪人家搬个沙包都好。这样敢讲没公开行程，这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情，他最大的政绩。人工草皮，他现在给我弄了一大堆的这个沙袋，怕人工草皮吹走。所以，哎、欸，我觉得谢国梁真的是很单纯或少一公斤的县市首长、欸，哎，不行，不能这样讲，不能这样讲吗？啊、失去公允，啊，谢国梁这次变领头羊了，哎呦，对不对？我们基隆人出头天啊，我们一个基隆竟然可以接后到台北市、新北市、桃园市跟在我们后面、欸，以后没有人再讲北北基桃，对，讲基北北桃，基北北桃变台湾首都，变基头了，你知道吗？基头啊，你看前两天这个基北北桃，所以你看就是说他这次真的是不得了，对，但是我必须要讲啊。这个很可悲的是，基隆市是我们叫省辖市嘛，对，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废省了，像基隆啊、新竹省辖市嘛，哎，桃园是啊，台北是新北是直辖市、欸，哎。竟然被了谢国梁耍得团团转，他厉不厉害？太厉害了嘛！他先发布先赢嘛。对，所以我真的觉得，哎、欸，你知道这个发布之后，当然了，刚刚讲过这个啊，戴立刚啊反对哦，对，戴立刚的脸书被灌爆，戴立刚被灌爆，很多人说，哦、我就不想上班啊，不然你要帮我上班哦。戴立刚现在被变成是法律班了，对啊，很多人1450了啊，对啊，对啊，然后他那个还有人说，哎，你没看到吗？今天早上哦，啊，这个天母有个树被倒下来了。怎么可以不放假呢？被压死了怎么办？对不对？那我问你啊，这个礼拜一台北市也有一棵树倒下来，而且压伤一位妇女，60岁的妇女，那是不是应该礼拜一要放假了？对，这什么逻辑嘛？你要知道啊，当然我知道很多人想个小确幸，特别是上班族嘛，反正我放假我还是钱照领，对不对？啊，可以在家里休息嘛，啊，但是呢，对很多人来讲其实是很可怜的，你知道吗？最近很多人要洗肾，他本来今天要洗肾，对，他不能洗肾哦。他可能两天都不能洗肾、哦，医院诊所都没开啊，没开吗？哎、欸，我你这个是会出人命的，我肾功能整个都受到影响哎，对不对？有人牙齿痛，我你，然后说牙痛不是病，痛起来要人命。哎、欸，范老师，你怎么感觉都在讲你自己的症状？没有，没有，不是啦，我是说很可怜的人来，他脊椎，尾椎，尾椎，我不是人机几逆，人力几逆嘛，所以都是对的。你看他今天没有复健到，你看他多生气。我有复健到，是复健到完了才来，难怪迟到。所以你看，现在因为整个的大医院全部都停止营业，对，小诊所也是啊。啊，你知道很多现在的老人家，还有很多小朋友现在发烧，对，爸爸妈妈没有地方去，只能去那个买退烧药给他吃，他内心焦急如焚呐、啊，如热锅上蚂蚁、啊。所以也不是说能放假或不能放假，放假总有个标准。对，冠廷来补充，因为冠廷当过政务官。对，放假总有标准，你又在模糊地带，我也觉得可以从宽认定。对，可今天已经是108000里了。对啊，哎、欸，戴立刚直接呛好不好？说金门马祖没有台风的地方都放，是喝酒喝忙的吗？县市首长放台风假，完全不看任何标准。今天哪一个地方到达放假标准，完全是政治假。正好你知道现在谁在反弹吗？哎呦，快送员富邦达。哎呦，为什么？因为只要一宣布放假、啊、停班，他们都不能送了。哦，是吗？真的，全部都不能送了。系统关掉。而且现在所有的以前那个啊，这个素食店都有外送，全部停止。对。他们一天如果抢单的话，可能可以赚3000到4000块。对。两天放两天，不能够送单，损失8000块、啊、哎呦，我问你，再一天的话，损失12000。对。但是你今天根本没风没雨啊，早上的时候还出太阳，台北市啊，
双北都是这样啊。那我如果你今天没有做停班停课，我就可以送，我就可以送货，我就可以赚钱啊。对，你现在剥夺人家的这个权利嘛。所以我说，我们行政法上有叫什么比例原则？因为许多上班族的工作性质是属于没有出勤就没有资薪的情况，很多工地的那些工人。我今天没去就没钱。对，我在家，我说今天你天气好得很呐、啊，我上工没有安全的疑虑嘛。如果今天台北是跟这个啊中高雄一样，那当然我们不行，对不对？问题是你所以我觉得今天就看得出啊，这个不管是这个蒋万安也好，你们就是变成说完全依附，所以在下有个名词嘛，叫做什么互良生活圈。保护谁？保护谢国梁的生活圈，因为我们现在讲北北基桃是一日生活圈。对，那我觉得你讲完，你是我们首都的市长，你要衡量的不是说啊，当然安全很重要，可是你不能说因为你要衡量这个比例原则嘛。没办法啦，蒋万已经撑到最后了啦。对啊，对啊，对啊。你看基桃饭碗，新北马上丢包啊。对，剩蒋万一个人在船上，他不得不跳啊。我认为他真的内心很纠结。对，可是。最后，他今天提出四个理由，但是我觉得理由都蛮薄弱的啦。对啊，他说啊、因为这个台是一日生活圈，有的小孩在基隆，在台北，是他这样讲。可是问题是，你增加了更多的麻烦，而且对经济的影响。我们台湾的大型的企业上市会公司都在哪里？都在台北市啊。对，所以这个，所以未来蒋万安是一个要成为总统候选的人呢。对。所以这些问题不是只从一方面去想就 OK， 要从整个宏观面。是。那我们今天我刚刚讲过比例原则，你要去看这个比例多大嘛，不能去大炮去打个小鸟，不合比例原则嘛。所以我觉得今天蒋万安让他觉得说啊，他非常的消极，而且他就是一个很保守的人，他反正我知道不出错就好，比较有人脉好就好。可是我看这次他效果，反而让他觉得说你的决断力似乎出现了问题，而且你应该成为这个县市的领头羊，结果你把这个位置拱手让给了谢国梁。好，我觉得是一个可悲的事情。好，非常谢谢范老师的解说。跟翁冠廷，你当过政务官，这个台风假真的很难抉择吗？对，我先讲，我今天当公正客观的评论啊，我公正客观，我认为蒋万安是不得不跳船。对，我讲我的评论的结论啊。放假大家不要苛责，因为真的很难决定，很难决定。可是谢国梁在瞎搞，对，结论就如此。为什么会这样讲？我先讲哦，不要去怪新北、台北、桃园、基隆有没有放。说实话，昨天当你预测明天的状况，市长是有霸王条款的。如果就算预测的风没有到达那个数字，依据天然灾害停止上班上课要点，市长可以决定认为有自灾之余可以放。谢国梁有霸王条款，对，有，但是我要讲为什么他瞎搞。不是谢国梁的罢免条款。对，好，那我要回来讲为什么我说他瞎搞。我先讲不要怪他放假，但谢国梁瞎搞正好你后面的那个 CG 的时间轴讲完了一切。中央气象署或以前的气象局在八点这一波县市首长可以宣布放假的前一个跟大家预测的时间点是七点会有一报，一报下一报是晚上十点，哦，七在就死。所以我跟你讲哦，所有的县市七之前是四点，所以有一些县市五六点就放的，代表说他们四点就说不用看的啦，决定了就要放了。哦，因为七点有个气象预报的那一报，对，那一报对他而言就决定八点要不要做。对，那为什么我说谢国梁绝对是瞎搞？我们以前在当政务官是怎么样？我们当市长决定了，我们是几个县市大家联络好八点整。大家一起发讯息，这个偷跑会被其他县市大骂的，会被公干，会被骂的。那个你知道他装怎样吗？同仁按简讯发出的那一个同仁啊，局长可以发了吗？不行，五秒。等一下，我现在换回来，五四三二一，我们进广告，马上回来。我们刚才讲放假是一门学问，几家欢乐几家愁，对不对？你如果明明大风大雨没放假，这县市首长一定被骂死。可是如果风平浪静，你还被放假，你这个县市首长会被批评说什么？比如说你没有肩膀，没有担当嘛，对不对？对，冠廷，你说这是很困难的事情。对，当然很困难决定嘛。我刚才讲了，我下午四点、晚上七点、十点。靠这三个中央气象署给的资讯来做研判，对，所以有没有放我们不要怪县市首长，可是谢国梁正在胡搞嘛，对，我就回想起当年以前我在当政务官的时候，那个时候才二十八岁，对，对，28岁做到32岁，那个时候是中彰投苗县市首长约好一起宣布明天放假，我们讲好八点。是几个县市的新闻首长，大家讲八点哦，不能偷跑哦。你就7:59发新闻稿都不行。你这样的话，你会被拖去阿鲁巴，对，你会被骂的。为什么？因为没有县市的资讯会不一，因为一个生活圈。为什么台北、北北、基桃要一起宣布？
桃园的跑去基隆上班，基隆跑去台北上班，台北跑去新北上班，所以你要让大家资讯一致嘛，所以有一个区域自己的平台。来，我回来讲为什么我说谢国梁一定在恶搞。8:07是什么概念？你觉得有可能？哎，我们四个县市的首长那约好8:07一起按下。以前是这样，我刚才不是倒数吗？真的，我的科长是这样，局长可以发了吗？我说不行，然后我们就看表，5、4、3、2、1按发送。就是那个简讯系统，你还要看 iPhone 的中原标准时间发下去，记者收到，然后跑马灯什么通知各个媒体，然后就宣布哦，某个县市停班停课。8:07是什么意思？突袭呀！没有人约8:07宣布的。然后你再看他反应，8:07宣布完之后，新北什么时候宣布？最够义气就侯友宜。基隆宣布完之后有两种做法嘛，一种做法是不理他，对，就拖嘛，然后大家开始就变成说，哎，是基隆你偷跑吗？没有，侯友宜蛮够义气的，8:10，3分钟后没有基隆宣布就被新北跟台北的赛局理论，对，所以两个要把一起放，要把一起不放，对，然后新北就8:10放出去嘛，对，8:11变成是台北市，就最后不得不放是桃园，对，桃园拖到8:18，所以很衰桃园。我认为我的研判是这样，我认为8:00没有瞧好，对。为什么没有8:07？其实我们的经验没有8:07这个时间。不是我约吃饭，谁约8:07？对，然后你不要讲放假。你说简讯的落差，媒体收到时间有1-2分钟落差，可能7分是不可能的。对，那做了这个决定之后，北北基桃全面的跟进，今天变成所有人都帮谢国梁擦屁股，大家都帮谢国梁谈。今天我做讲就好，今天侯友宜啊，蒋万安他们出来都怎么讲？哦，我们依照相关标准啊，今天依照规定来放假。桃园最好笑，桃园出来说我们海边有几个区风很大啊，对，所以现在对海边有几个风很大。今天基隆有人讲，哎，我先讲，有台记者有讲，我觉得这最好笑，而且超经典。他说不要再骂谢国梁了，有个有台的跑气象的记者，他说，看着基隆的辖区啊。彭佳宇有达到，彭佳宇算基隆的，那你就放在区就好了。所以你看，大家都在帮谢国梁找理由，找理由，找理由。那区没有人啊。